看看我们公司的人际关系。凤姐没来上班，你就这么对付中午饭？那必须的嘛，平常这玩意儿都不够分。打算发挥几个菜啊？凤姐没来，整10个8个就得了。哎呦，他俩真好，看出来。开盘介绍一下吧。我先来黄焖鸡米饭。别冲动，后边还有菜呢。几个？浩哥你自己说几个？这么肥，我1块就够啊。行，3块就够啊。5花3层的，长条的，方块的。再来勺汤泡饭。够，别整多了。我今天这个做的我偷尝了，嘎嘎的。能不能抖一下呢？抖不了。路飞大鸡腿，调料在哪啊？终于到我的了，凤姐请假，我赠个菜。你就拿这个考验员工，哪个员工经不住这个考验？就放这小盒里，不带这么鼓励人的。哎呀妈，我没拿肉啊，我没拿大鸡腿啊，我才想起来，凤姐没来，注意交代我让粥啊，还那份吃了。我尝一块。好吃啊，凤姐。这你这大猛子在这造啊？凤姐不在，咱吃的也太素了吧？凤姐不在，整我挺没食欲。不是你们尝尝我的菜，给点面子呗。来吧，那我尝尝吧。哎呦，啥表情啊？这是啊？怎么有蒜烟的味儿？让我想起来我刚做饭的那事。哦，你至于吗？超哥，你这菜唯一能称赞的就是买了酸黄瓜。姐，喂，我知道了啊，行，你撂了吧，好，拜拜。那个凤姐让我给她打包份饭，让我给她送去。打完了，我下午得早走一会儿。一箭双雕了，属于。你能有点底气不？快点啊，定没定啊？中午到底吃啥呀？定了，今天就吃火锅。好哎，别太辣。咋样？你要的变态辣？我说的是别太辣啊！我还能老实来点不？够呛了，快点。上次那顿辣的给我整，现在还局部雨夹雪，大不让下流啊！那卤鸡爪呢？真是不想让我过好日子。哎，你看看这虎皮。哎，超哥，你看我。哎呀！嘎嘎脱骨，吸满汤汁，没有牙都能吃。这块好，这块大。吃的太香了。哎，超哥，我这今天没过。你又来这事儿啊？凤姐不怕辣呀？把火焰牛肉下里吧，放后面。该来的总会来的。行了，这点辣椒给领导泡茶喝吧。我要喝铁观音，铁菊花。好啊，这么辣没整主食吗？行，小包子冷冻成件儿。你帮我加底了，好不少去，一群一味的。你算说对了，你蒸上吗？这包子没涮就透油了。哎，我试试。好喝。从里拉到外呀！我里边透油，外边还裹着油。是。正常。哎，烤包子也好了。哇哦，我最爱的橄榄菜。毛肚也下里吧，一锅出了。还会吃，正宗的包包子呀！别逞能了，你是不是辣着了？不知道。办公室复刻海底捞是什么体验？是啊。屋里个刀尖和泥鳅去呗，马上到饭口了，我还得做饭呢。让你去你去呗，中午吃饭等我啊！肯定等你，你走。你整的就是慢烫了。动起来！太夸张了吧？他绝对想吃海底捞。海底捞 Pro Max。真没了，一个人绿球，赶紧搭把手啊！回来就上桌开饭吧。别坐那儿了，今天你坐那儿。立功这么大，可全呐！哎呦我，把辣锅给我端过来，换个座一下派上来。坐，先吃这行吗？哎呦我操！哎呀妈！哎呀，你别全扔里啊！不行，分2口吃呢。2口。你的最爱手抓了。哎，你最爱吃的猪蹄子。哎呦我，今天全是你爱吃的。我也不知道啊。哎呦我太香了！哎呦。胡萝面条子呢？可那一个吃饱了，兄弟，这都熟了，都要坠下去了。哎呦我，烫上熟啊，烫上熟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，我喝个猪爪子啊。这应该给他准备个吸管。来，别光啃猪蹄子，来，这好了，虾滑面直接顺进去，嗓子眼打开，兄弟。什么东西？海底捞得整个创新吃法，热锅里滑个蛋，滑蛋，包点肥牛卷，牛肉粒子。不愧是哲罗公主。不愧是海底
捞的神仙吃法。你这跟人家那是官方的，好像差一点啊。你可喝那汤我都不吃这。事儿你别真喝呀！看看这是啥？嚯，金没见，谢谢哥，谢哎呦我天谢哥，谢谢哥。贴上光了，兄弟。这有啥光啊？你还不知道呢？老苏拜拜，对所有人快乐说嗨嗨。等，我不12月份过生日吗？你们记差别了，这都1月份了。上月不阳了吗？给你补过一个，快许愿吧！快许，祝我们越来越有钱。Hey, I was doing just fine before I met you. I drink too much and that's an issue, but I'm okay. 那年儿终于过完了，来看看各位。好啊，妈，这是小媳妇儿吗？咋的呢？你胖瘦了呢。家里饭它也不香啊，还得是办公室啊。你就知道吃，那你知道啥？上班吗？你公司放收吗？你让大家看看你委不委屈？哪个电脑是开着的？你告诉我你来上班，你不就为了中午那口饭吗？你看那厨房都闲置7天了都。来做饭来，来吧，你俩还得喝酒。我等浩哥出锅。你等他干啥呀？我等你呢，啊，你等我啊，我等你泡开汤。饭，来孩子，还得敲他2下子。搁家里不就馋着办公室大盒饭吗？一下就有食堂那样了。孩子，这一手可能是不够，你只要手不抖，他就够。我不带抖的，来个这个不要那圆不溜咚火大的。哎，对，行了。 3个。哎呀妈，这大肠！哎呀，给他2个。别断！我哎呦，太好了，太酥了，这骨头都碎了。哎呦，今天这饭太合我口味了。快点开吃吧，等不及了。大年初7，大吉大利。拿着，这俩手足经历了什么天？我感觉我在单位半天就能找回来。你有这实力？哪个食堂能给这么多鸡蛋？哪个能给你这么多肉吧？上我这得指什么？这真香，这第一步怼碎，第2步人下来。他也下沉式干饭，没有蒜拿辣椒就着。不会举着呀，非得蹲下呢。这给你们展示一遍，根本不用出事啊，兄弟们，干了啊！干了！我爱上班，我爱工作，我爱加班。你是想吃夜宵了吧？人公司都费笔费纸，到咱公司倒好，这费大米。这个你直接倒来，今天这就做上了就。做上了，这就一天没吃大米了，今天中午做点盒饭，还滴点香油。好米配好饭，做点下饭菜。观众朋友们，请欣赏昂嫂4荤0素大盒饭。牛肋条煎一下，香啊！香吧，小美拉德，真有相机。哎呦嘿，下个菜，你骑马杀鸡你做有氧呢？啊对，脱骨全翅，我去，圣诞老人袜套。兄弟太有活了，焯个水，一会儿红烧，下一个炸羊排，葱姜老怎么样？咱吃不了啊，兄弟。兄弟们，炸羊排了，能吃了，谁说吃不了？还有小龙虾呢。哎呀，哎呦，海鲜也有啊！看咱这样，像样。牛肋条好，咱就开炫。这是啥？这是让你挠铁皮的家伙。我看大米饭啥样？好了，哎呀，这回买这米真香啊，真肉头。米香四溢呀！超哥，我给你切成，哎呦我，加点汁儿。吃去吧。哎呦，脱骨的大鸡翅，给我6个缝儿。哎，对，炸的羊排，来，哎，这一份。口菜没有，你吓不吓人？你说，菜这不搁这儿呢吗？金针菇、开饭开饭鹅，哎，不管了，我先挠铁皮了，朋友们。哎呀，这牛肉真是烂乎。哇呀！我真烂乎。一丝丝的啊。一顿嘎嘎软烂，是不是？没骨哈，没骨。鸡翅脱骨，小龙虾脱壳，牛肉软烂，牛肉脱贫，就是反正就是让你和饭，就干。羊排炸的也行吗？好焦香啊！朋友们先吃。我今天就得意这小龙虾。香啊！对，那比葱花多。
嘎吱嘎吱的脆。这小师妹，你擦擦你手底下。没听我说啥，根本没听着，就光吃了。来，我给你拿，不用，快吃吧。得鱼了。我配白米饭吃这些更绝。这叮咣的。哎呦，冰沙啊！这个太爽了，这个。这上边真的是一层冰沙。不用端了，不用端了，不用端了。哎呦，那青提变成大冰球子。这回我看那1桶米能吃多少？那面也没了。啊，早就没了。你稳当着，在道上呢，明天就到了。我是那意思嘛。